你要喝酒可以试试这个，这个鸡酒是朗姆，应该适合你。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帅？好像还可以。是不是觉得很多人会喜欢你？好像也还可以。所以你就自以为是，对别人指点江山，再来个栽赃陷害。我是有点自以为是，偶尔也会指点江山。 但我从来没有栽赃陷害。你不是要问我问题吗？现在已经没问题了。我知道你要问。 你的专业能力很强，美术馆的报价算得很精准。但是职场，说到底，就是人心的博弈。你到现在都没搞清楚，究竟是谁陷害你的吧？一心一意想把你开掉的人，不是我，也不是我舅，是你的顶头上司，于经理。 你说什么？我说完了。在你身上，我也没少花心思，对你期望值也很高。这次安排你进这个安居项目，本来呢是想让你去镀镀金，更进步。可没想到事与愿违。对于这个结果。 我觉得我比你还痛心，小苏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是没能力帮你。 赵主任，感谢你今天特意抽空过来给我们做培训老师，应该的，举手之劳嘛。真没想到你的职场经历如此惊心动魄。<laughs> 我代表公司公号“宁海人”向你约个稿，你就饶了我吧。做预算还行，写稿我真不擅长。那这样吧，我安排人来采访你，不用你动笔，只要像今天下午那样侃侃而谈就行。 我是真的没有。夏主任，我都已经退而求其次了，难道你还忍心拒绝人家吗？嗯，行吧，那就谢谢了。 你看到苏晓了吗？没有啊，她没回房间吗？没有。十一点了、啊，那她能去哪儿啊？哎，夏主任，你见到苏晓了吗？啊、哦，我刚在宴会厅看到他，我们找不着他了。那那那你见到他的时候，他在干嘛？那会儿几点啊？啊九点多吧，我看他喝了几杯烈酒。烈酒。 苏晓不会喝酒、啊，完了，他不会掉温泉里了吧？我们赶快去找他。等等，我跟你们一起。我给他打个电话吧，咱。好。这酒店平面图，咱分头去找。嗯。有你去东边，你去北边，我去南边。好。 造价师的职责是保证造价表的干净，造价表的干净，那就是工程的干净。这句话其实还有下半句：每一张造价表都是一张关键表。可对我来说，造价表就是造价表。 我说我在你身就会勇敢、啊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不相信我？不要离开，好吗？ Oh, <laughs> 从床上给踹下来了，我我踹你，可不是吗？昨天你都跟他搂上了，还说不喜欢夏主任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都还没抱上呢，你都跟他抱上了，气死我了！你说，你是不是趁着喝醉了，故意开夏密友？你疯了！我开他有就他，不准你说夏主任！你要是再说，我就打你！ 我要睡了，啊。哎，不对，你帮我把相机里的照片导到电脑里面，做成幻灯片，我想玩用。嗯。嗯。 <laughs> 我,啊、我不要、啊。来活了，来活了啊！主任又来活了。哎呀，主任呢、啊？这怎么？哎什么哎？干我们建筑这一行的。 就是劳碌命，主任，快过年了，我们这回家的票都订好，把票退了。啊，有意见去跟董事长说。这是集团内部标，不,不，主任，恕我直言啊，就算我们把票退了，咱也干不过人家夏明。瞧你这点出息，没志气。夏明现在未必有精力应对新标书，所以这回商务标就由郑明和苏晓一起负责。郑明是 A 组，苏晓 B 组，你们两个先背好背剂量。 给你们五天时间，啊！哎，主任，他俩负责，那就没我事了，我票就不退了呗。什么没你事儿啊？你们组配合。哼，主任，主任，又修不了了，咱再商量商量呗，主任。行了，退票吧。 看到了吗？这帮家伙看来要跟咱们死磕到底了，得想个办法。时间拖得久，对咱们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现在该着急的是他们。道理是这样的，但是我心里头着急呀。哎，年后啊，有个摄影作品展，帮我跑一趟。 买最贵的花篮，亲手送给对方。谁呀、啊？上次被墙砸的那个领导，就是他爸爸。记着啊，把他最贵的作品买下来。不是，你自己怎么不去？想得出来的，我去。我这张老脸，我送个花篮给他，人家不得吓死呀、啊？以为怪叔叔来了。 你到底我去干嘛、啊？买他作品啊！方便的话，留个联系方式，然后让他告诉他爸爸，我是他爸爸小学同学。一来二去，我就跟他爸爸联系上了。哎哎哎，我这不是没办法吗？如果上次抢不到的话，我老早跟他联系上了。算舅舅求求你，好不好？帮个忙。 可以去一趟，但我告诉你，你最好别抱有什么希望。左总，你去我就阿弥陀佛了，谢谢啊。朱桥，叫我。 你是谁？这封信为什么会在你手里？想要回自己的清白、啊。信是董事长给我的，但董事长从哪儿得来的，我不知道。 我也不方便问，但董事长很欣赏你，他夸你是个人才。董事长知道我是谁呀、啊？如果不是董事长，你无法在天成转成正式员工。本来集团的人事不同意招你入职，但董事长看过你做的标书，他跟汪总说，你是个人。 你想让我做什么？我想知道钱去哪儿了。这个，我帮不了你。 那有点可惜。我本想你帮我这一回，我帮你要回造价师证。苏阳，如果没有造价师证，你此生只能做一个影子造价师，不能在自己亲手做的标书上署名。甘心吗？ 我不甘心又如何？连我写给工作组的信都在你手里了。